你们不要得寸进尺，这些明明说好的，白天你们排练，晚上我们排练，是你们不遵守规则。所以呢，规则向来都是强者的，腿长在我们身上，我们想什么时候练就什么时候练，耳朵也长在我的身上，我现在不想听你叨叨。我早和你不爽很久了。 我从小都是跳民族舞的嘛。哎，老孔啊，在我的力度，你在圈上电视了？把握并不是很好。这个小丫头片。哎哎，老孔，你看见他，你等我，俺俩一起去啊。哎哎。